玉米的心事。接生婆又在产房里高声喊玉米的名字了，玉米丢下水盆，小跑着进了西厢房。王莲芳看着玉米的背影，她在小跑的过程中已经知道将两边的胳肢窝夹紧了，而辫子在她的后背却格外的生动。这么多年来，王莲芳光顾了四处侍弄，四处播种，再也没有留意过玉米。玉米其实也到了谈婚论嫁的岁数了。玉米的事其实是拖下来的，王莲芳是支书，到底不是一般的人家，不大有人敢攀这样的高枝。就是媒婆们见到玉米，通常也是绕了过去。皇帝的女儿不愁嫁，哪一个精明的媒婆能忘得了这句话？玉米这样的家境，这样的模样，两条胳膊随便一张，就是两只凤凰的翅膀。农民的冬天并不清闲，用了一年的水车、草桶、农船、压叉、铁锹、钉耙、连夹、板锨都要关照了，该修的要修，该补的要补，该淬火的要淬火，该上桐油的要上桐油，这些都是事，没有一件落得下来。最吃力气、最要紧的，当然还是兴修水利。毛泽东主席都说了，水利是农业的命脉。主席做过农民，他老人家要是不到北京去，一定还是个好把式。主席说的对，土肥水重，密保公管，八字方针，水为先。兴修水利大多选择在冬天，如果摊上一个大工程，农民们恐怕比农忙的时候还要劳累一些。冬天里还有一件事是不能忘记的，那就是过年。为了给过去的一年做一道总结，也为了给下一个来年讨一个吉祥，再懒散再劳苦的人家也要把年过得像个样子。家家户户用力的洗涮、炒花生、炒蚕豆、炒瓜子、爆米花、胆陈、泥墙、滑糕、蒸馒头，直到把日子弄得香气缭绕的，还雾气腾腾的。赶上过年了，当然又少不了一大堆的人情债、事故账，都要应酬好。所以到了冬天，主要是腊月和正月，农活是没有了，人反而更忙了。正月里过年，2月里赌钱，3月里种田。这句话说得很明白了，农民们真正清闲的日子，其实也只是阴历的2月，利用这段清闲的日子，走一走亲戚，赌一赌自己的手气。到了阴历的3月，一过了清明，也就是阳历的4月5号，农民们又要向土地讨生活了。别的事再重要再复杂，但农民的日子终究在泥底下，开了春你得把它翻过来，这样才过得下去。城里的人喜欢伤叹春日苦短，那里的意思要文化的多，心情里修饰的成分也多得多。农民们说这句话可是实打实的，说的就是这20-30天。春天里这20-30天的好时光实在是太短暂了，连伤叹的功夫都没有。整个2月，玉米几乎没有出门，他在替他的母亲照料小八子，没有谁逼迫玉米，带小八子完全出于玉米的自愿。玉米是一个十分纳言的姑娘，心却细得很，主要体现在顾家这一点上，最主要的一点又表现在好强上。玉米认劳却不认怨，她绝对不能答应谁家比自家过得强。可是家里没有香火，到底是他们家的话把子。玉米是一个姑娘家，不好在这件事情上多说什么，但在心里头还是替母亲担忧着牵挂着。现在好了，他们家也有小八子了，当然就不会留下什么缺陷和把柄了。玉米主动把小八子揽了过来，替母亲把劳累全包了，不声不响的，一举一动都显得专心致志。
玉米在带孩子方面有些天赋，一上来就无师自通，没过几天已经把小八子抱得很像那么一回事了。他把小八子的秃脑袋放在自己的胳膊弯里，一边抖动一边哼唧。开始还有些害羞，一些动作一下子做不出来，但害羞是多种多样的，有时候令人懊恼，有时候却不了，反而叫人特别的自豪。玉米抱着小八子专门往妇女们中间钻，而说话的对象大多是一些年轻的母亲。玉米和他们探讨交流一些心得，诸如孩子打嗝之后的注意事项，婴儿大便的颜色，什么样的神态代表了什么样的需求，就这些，很琐碎，很细枝末节，却又十分的重大，相当的愉悦人心。抱得久了，玉米抱孩子的姿势和说话的语气再也不像一个大姐了。她抱得那样妥帖，又稳又让人放心，还那么忘我，表现出一种切肤的扯拽着心窝子的情态。一句话，玉米通身洋溢的都是一个小母亲的气质，而我们小八子似乎也把大姐搞错了，只要喝足了，并不贪恋施桂芳，他漆黑的眼珠子总是对着玉米，毫无意义，却又全神贯注盯着他。玉米和我们小八子对视着，时间久了，平白无故地陷入了恍惚，憧憬起自己的终身大事。玉米习惯于利用这样的间隙走走神，黑灯瞎火地谋划一下自己的将来，这是身不由己的。玉米至今没有婆家，村子里倒是有几个不错的小伙子，玉米当然不可能看上他们，但是他们和别的姑娘有说有笑，玉米一掺和进来，他们便局促了，眼珠子像受了惊吓的鱼，在眼眶子里头四处逃窜。这样的情形让玉米多少有些寥落。老人说，门槛高有门槛高的好，门槛高也有门槛高的坏，玉米相信的。村子里和玉米差不多大的姑娘已经说出去好几个了，她们时常背着人，拿着鞋样子为未来的男人捡鞋底。玉米看在眼里，并不笑话他们，习惯性的偷看几眼鞋底，依照鞋底的长宽估算一下小伙子的高矮程度。这样的心思在玉米的这一头实在有点情不自禁。好在他们在玉米的面前并不骄傲，反而当了玉米的面自卑了。他们说，我们也就这样了，还不知道玉米会找怎样的人家呢。玉米听了这样的话，当然高兴，私下里相信自己的前程更要好些，但终究没有落到实处，那份高兴就难免虚空，有点像水底下的竹篮子，一旦提出水面都是洞洞眼眼的了。这样的时候，玉米的心中不免多了几缕伤怀，绕过来绕过去的。好在玉米并不着急，也就是想想，瞎心思总归是有酸有甜的。